每次都这样吗？下大雨都会淹。对，每次都这样子。我今天还要上班呢，我没办法在家里面。没办法在家，哎，会不会怕这雨势又太大，这水都整个满起来？是，没错。啊，曾经有淹，每次都在淹啊。是哦，有淹过到家里面吗？我看这边。对，我家住在这边啊。啊，有淹进去过吗？有一次差一点点淹进去，还好我家比较高一点。所以现在淹水要出入上班不方便哦。是啊，我8点要上班，所以我现在。机车牵出来 啊！今天停班停课，但是还是要上班。对，没有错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是，谢谢。